第一个就是格林童话，另外一个是故事的再创作。格林童话，我想在座应该大家都小时候看过格林童话，所以我当时在接触讲题的时候，我在想说，那格林童话、安徒生童话、1000里一夜这些到底有什么差别？小时候我接触过的这些童话故事，那这些童话故事之外，我们小时候是如何看待这个故事的？跟今天在阅读这本书也好，或者参加这个讲座之前，我什么的转变啊？这种会让我想到说，在西方的节庆里头，到了年底的圣诞节，小时候都总觉得会有圣诞老人，然后会选花袜子，虽然它不是中国节庆，但我们总会想到有圣诞礼物这件事情。但长大之后，你就知道圣诞老公公是不存在的哈。礼物呢，其实当圣诞老人就是你爸，是自己的父亲、母亲、家人送了礼物来。到底什么时候幻灭？幻灭背后代表的是成长啊，或者代表什么样的意义呢？跟我们今天谈的格林童话，这童话的背后有什么样不为人知的事情，以及今天要得到的重大转变？而重大转变是恶搞、八卦，还是首次揭露的真相？这句话就是我今天放在讲题的一个副标题。我先回来去讲小时候的一个阅读印象。就小时候除了读过这些童话故事之外，记得印象很深刻的是，真的有个恶搞漫画，一个台湾的漫画家叫萧衍仲，他画漫画叫《童话短路》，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过？小小本大概是我手上这本书的一半大小。那他《童话短路》里面画的是每一个耳熟能详的童话故事，后来其实有包括《伊索寓言》，包括刚刚讲的《1000里一夜》的这些故事，都放进去。为什么短路呢？它短路的地方就是它用一个单格漫画的方式来去描绘出某一个尴尬的、好笑的场景。我印象最深刻的是，应该是安徒生童话，如果你记住，就是在其中的童话故事里面讲到的是挡水坝的小孩，一个小男孩在挡水坝，水坝破洞，然后他想办法用手用脚。可以把水坝破洞的挡下来。尴尬的地方来，他的双手双脚都用上，然后在他胯下部位差不多的位置，有一个地方漏了水。然后呢，这个小男孩就面对着镜头，面对那个画框的镜头，骂了一串脏话，就是我现在怎么去防毒水？就童话短路就是这种恶搞形式的，然后再去描绘这样的童话故事。不过当那画面出来的时候，它旁边并没有写说这个故事是什么，但很容易的会让我联想到原来的童话故事的内容是什么，以及我记得小时候看完童话故事，无论是书在那一章节的最后，或者是老师、父母在我们念完之后，总会有一些要我们回答的问题，比如说你看这个故事之后有什么感想？比如说卖火柴的小孩，卖火柴的小女孩，然后比如说糖果屋，比如说白雪公主。那你会得到像安亲班也好，在国小也好，它会有一些制式的回答回复，就是我们要那个小心坏人，小心陌生人，不要跟着陌生人走，这是小报告这种事情。所以这些故事，我觉得在小时候似乎带着有点教化的意味，告诉我们很多小孩子该知道的事情。但开始我们有了自己的判断能力之后，开始有自己的想象、理解之后。这童话故事开始有些转变啊，这转变就来自于今天要谈的，其实是月山出版社出了2本书，分别是《格林写册童话》跟《格林写册童话2》这2本书里头，它的副标题下很有趣哈。第一本的副标题叫做《梦幻糖衣后的残酷世界》，第2本副标叫做《幸福结局后的禁忌真实》。因为童话故事，什么叫童话？童话其实是有一个定义的。这个定义来自于，它是写给儿童的小说题材的文学作品，叫做童话。所以呢，我们就会连带想到前阵子的小小兵上映之后，就发现很多家长没有办法带小朋友去，因为它电影分级上面不是普遍级，它是有一些小兵毕竟是一个坏蛋角色嘛，所以怕小孩子会学坏，所以它限制了6岁以下的儿童是不能看的。造成轩然大波嘛，让一些家长说。小孩子吵着要看怎么办？回过来，童话也是，童话就毕竟会想到，他可能是学龄前的儿童，或是国小的儿童，
需要注意的，不需要注意的，你需要让他们理解这个故事，要顾及到他们对这些故事至少不能限制己吧，至少不能是教坏小孩吧。所以当这些因素加总在一起的时候，童话的本质似乎就是给小孩子的，以及到最后的结局，我总会想到说，童话故事结局就是王子与公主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但当我们长大以后，你发现到说，男生女生在一起，男朋友女朋友结婚之后，不见得每天都是幸福快乐的日子，跟那童话的结局是不一样的。所以这边一直强调是，当这些童话在塑造、在采集的时候，这童话采集。像比如安徒生童话，他是丹麦的作家安徒生他自己所创作的。但今天要谈的格林童话，它不是，它是来自于德国民间的故事采集的时候，这是我心里的纳闷。刚刚那个为大家介绍我的时候，讲到说我的之前是台湾推理协会的理事，我就把推理这个开关给打开了。我就想说，难道那时候的德国民间都那么淳朴，说的都是这些善良？我说的都是给小孩子听的那种柔顺的、温柔的故事吗？显然不是。为什么显然不是呢？当我在看这两本书的时候，其实里面的故事本身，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过。这两本书里头，我觉得有趣的地方不只是故事本身，而是我先讲到最后的参考文献。这参考文献呢，基本上这两本书作者是日本人，所以原本是日本的作品。在参考文献里头，我就吓一跳。各位如果过去读过格林童话、安徒生童话，读过这些童话故事，你会想到都是只有故事本，对不对？可是呢，在这两本书的参考文献，第一集的参考文献就列出了37篇的参考书籍，应该是37本书。第二本呢，则有57本那么多，这让我吓一跳。就日本读者是信或不信？就他们读完格林童话之后，竟然有那么多讨论格林童话的书，包括什么？我这边列举几本。但它最原始的就是有格林童话的全译本，然后呢有食人论，为什么有食人论？关于吃人的图说拷问全书，女巫与魔法的誓言，然后还有恐怖博故事，砍下脑袋。童话故事中的暴力，这些完全我在想到童话故事的时候，没办法那么直接联想到的延伸，这就会是我今天要谈的刚讲第一个主题，就是故事的再创作。就有了故事本体之后，后面怎样再创作呢？他可能再创作的是新的故事，可能是评论，可能是那时候的田野调查，以及在当时这整个故事格林童话大概是在18、19世纪的德国所采集的，主要是19世纪。德国采集的那时候的文化背景是什么？这就可能跟台湾或说在整个华人圈阅读童话故事的背景不大一样。我想起来，中国可能没有自己的那么明确的童话故事，但这些童话、这些传说，或是我看到那种民间故事信仰里头，我比较会只着重在故事本身以及它背后的教化意义，而没去想到说这个故事是在什么时代讲的。谁讲？为什么要这样讲？以及它背后是不是有一些在当时对当时的读者、对当时说故事的人，以及当时转述故事的人，代表什么样的意义？为什么呢？刚讲到19世纪，其实19世纪的，即便是欧洲，文字都还不那么盛行，比如说多数是文化，所以那时候他们是听了故事之后，我听人家说故事，然后我再转述出去，也就是说，原来有一个说故事的人。我听了以后，我也变成第二个、第三个、第 N 个说故事的人。然后各位有没有玩过那个游戏？就是当你排一长串，从第一个人开始说一段话，传第二个人，传到最后一个人的时候，那个话大概都会变质。那在这样说，如果我们用自己的印象来说，我们现在回想自己小时候的印象，可能你跟你的兄弟姐妹、跟你的朋友，甚至跟你父母讲起来，我小时候5岁的时候做了什么事情。搞不好那个记忆是天差地别，可是有做跟没有做，然后就是当初是东西是我打破的，而不是还是妹妹打破的，其实印象完全，你会发现人的记忆是非常不可靠的。所以这些东西加总起来，我
我们回头来去看这两本书的时候，它就不光光只是出版社告诉我们梦幻糖衣后的残酷世界，或者是幸福结局后的禁忌真实，而是来自于我们应该更好奇的去想，故事发生当下发生了什么事。就犹如我在读推理小说的时候，案件发生了以后，侦查才出现，但我们总想知道说案件发生以及案件发生之前，谁动了杀机，用什么手法去杀人，以及最后他怎么逃脱，我要怎么找到凶手。这一连串，我想用一个比较推理小说的阅读形态来去谈今天的主题啊。我停留在第一章会停太久，我先往下来讲。在讲今天这个主题的时候，我想先回头去让大家想一想，故事是说给谁听？今天来的各位里头，在座各位里头有我看到作家，也有出版社的同业以及读者。即便是读者，你看了一本好看的小说，你总会想跟别人分享，无论是在脸书上、网络上，跟朋友聊天的时候，跟对方讲说，我最近读了一本好有趣的书。所以故事你听到在转传出去的时候，以及写作者，我在写一本推理小说，我在写一本小说，我在写一个故事，写一个爱情故事也好，我为什么想要写给别人听，以及听众是谁？这件事情虽然我没有很直觉去想，或是很条列式出来的去评析说我们的读者是谁，我们的作者是谁的时候，但心里头其实都有这样子的情绪，这样的动机。所以当我们在讲故事说给谁听的时候，它也不只是我们现在当下怎么做，而是来自于就算是过去我们在讲说故事、听故事、转述故事的时候，这个是在人类甚至我们在所谓的有文明之前就已经存在的这些事情。为什么？刚前头提到神话、传说、童话、民间故事，这些其实都是在人类有文字记载之前，可能就已经存在于人类的生活当中。但可能也都还不是很确定下来。它可能利用图画，我们现在看到有时候一些古老的壁画啊，然后一些古老的传说故事里头，我就待会会举这张我的例子，这是创世纪的圣经创世纪里头的一个故事，跟这里有点关系。或者神话呢，我先讲一下神话的定义神话在民俗学上的定义是这样：关于人类。神话是关于人类跟世界变迁的神圣故事，所以这个人类跟世界变迁神圣故事，它就会出现了几个，它会是跟生活是有关系的，跟信仰、宗教是有关系的。比如说，你是一个农耕的社会，或是你是一个渔猎的社会，你接触到的或是你产生的神话系统不一样。比如说中国的神话系统、希腊的、罗马的。北欧的神话系统，前阵子我在分享北欧推理小说，我就常会提到北欧神话系统有一个非常特别的地方，就是北欧神话里面的神是会死掉的。在其他的神话系统里面，神几乎是不死的存在，但北欧的神话是神会死掉，而且他的诸神灭亡之后才能带来重生，才能带来下一个循环为什么特别谈北欧，特别谈这个北欧的神话系统？原因是我们除了看北欧的推理小说，看《龙生女孩》，我们还看了雷神索尔。索尔其实就是北欧的神话系统的其中一个神器，所以他是会死亡的，他们会有爱恨情仇的。我们在希腊神话里头，在罗马神话里头都看到了。这些神话故事其实是反映着人类生活的两个方面，一个是那个很生活面的部分，另外是很企图的。你的意识想要对抗大自然力量，所以你会去创造一个神，或是创造一个近似于神的人类英雄人物的出现。所以在那早期我们在讲这些故事的时候，一开始故事的发端，并不是说给其他人听，分享故事，当个作家写书卖书，不是现在这个情况，而是来自于我们人类对大自然。对人际关系，对我们周遭，我们需要一个故事，需要一个想象去对抗、去理解，进而去产生沟通，跟产生一股想要往前，当我们人类的文明要往前迈进的一股力量。我们可能没有办法对抗洪水，在当时，在
几百几千年前的人类历史上，我们可能没办法抵抗洪水，我们可能没有办法抵抗猛禽。我们除了会去生产工具之外，我们创造神话去让我们人类保有一丝的竞争的力量，还有一丝的能够存活下来的力气。这可能在其他的生物、动物的文化里头很难看到的。然后这可能是人类智慧衍生的一个非常特殊的产物，说不是。这段故事呢，在表达里头，我可以讲到说，刚刚讲的，其实神话、传说跟民间故事中间还有一些不一样，但这三者里头有一个共通点在于，这些故事都是必须要能够传播的。所以传播是不是我讲的算？我可能讲了以后，你要相信，你也会相信的，告诉其他人，甚至是这个部族，以及是从这个部族延伸出去的其他的支落。所以这样子产生出去的有一个源流，开始往外扩及的时候，那个故事的扩散，在当时一样，我是没有印刷术，没有造纸术，没有书本，没有往前推竹简这些，你完全无法记录下来。所以在口耳相传里头，它存在的还包括一些经验，这些经验包括你要去对抗猛禽的时候某些经验，我诉诸于有一个英雄人物的角色如何打败了，比如说猛犸象，如何打败了会击溃我们整个部落的，它变成一个传说故事、神话，它其实变神格化以后，这些变成人类的阅读上面的经典。我们现在来谈经典，这些经典不是只有代表它好而已，它代表着某一个时间，甚至是整个人类历史上重要的经验传承，在那时候其实就产生了，一路产生到我们今天要讲的，我们快速的要推到童话这一段嘛。而这个集体创造的口述的流传，它故事呢必须要真的信以为真，所以这个信以为真，你之后就会有产生宗教信仰、膜拜，产生你对某些事情的坚信不疑。我举个例子，农历7月翻过，为什么会有7月是鬼月的说法？现在可能越来越好，我们大概尽量不要烧金啊，尽量不要烧那个香啊，然后鞭炮尽量不要点燃啊等等。但这个习惯还在，这习惯还在，而且已经可能我们自己扪心自问啊，就是我曾经在出版社哈，过去在联合出版社待过，所以有本书叫做《大家来拜拜》。为什么叫大家来拜拜？就以前很多人不知道拜拜的缘由是什么，禁忌在哪里？你拜的原因是什么？比如说家里要拜地基主，什么意思？7月要拜的时候，你要拜婆婆公，你要拜好兄弟。你拜拜的时候能不能念出啊？比如说有时候我们去庙里拜拜，会讲说信来谁谁谁，信徒谁谁谁，我家住哪里？可是7月拜拜的时候，千万不能讲这些话，对不对？不然好兄弟找上门啊，你就讲说我某某某人住在哪里，那就不行了啊。所以很多禁忌啊，或是为什么会讲到这些事情，以及为什么现在一盆水要几杯酒，要几炷香，这些我们现在已经变成是一个习惯的时候，却不知道那些过去都有一些老祖宗的经验传承。这传承背后其实有故事的，只是我现在可能简化成是一些仪式。这个仪式甚至我在笑说，这个不用把锅了，就手机摇一摇，那个锅就出来，好那。也不用去烧香了，那个在手机上面点3根香就开始烧了。所以这些呢，在转变的过程里头，在前头花那么长一段时间让大家去回味的，也甚至说为什么日本人可以写出格林童话不是日本人创造的，但为什么日本人会对这样的故事有那么深的执念？他们写出那么多书，写出我们今天看到的书的时候，虽然我们有童话短路，但一开始阅读者跟写作者跟转述故事的心态是完全不一样的，这是完全不一样。我就从这一点来跟各位来提，然后接着去讲这张图啊。这张图是《创世纪》的一幅壁画，为什么会讲这张图跟推理小说有点关系？我们知道亚当与夏娃在伊甸园，然后受到蛇的诱惑之后吞下禁果，然后两人后来就生了孩子，大儿子叫做该隐。小儿子叫做亚伯，这位是该隐，这位是亚伯，可能有点不太清楚。这是一个谋杀现场，为什么该隐杀了亚伯？杀害亚伯？该隐是一个农民，亚伯是一个牧羊人。有一次他们提出他们的贡品献给耶和华，
我不是教徒，所以可能这段我只是转述哦，待会讲到说跟推理小说有关系，有时候转述如果讲错的地方，请多包涵。那这两位呢，他们提出了供品给耶和华，那耶和华看中了雅各的供物，而不是看中该隐，所以那时候该隐就嫉妒，然后不满，兄弟之间发生了争执，然后哥哥把弟弟给杀了。为什么讲这个呢？这其实在基督教、天主教的意涵当中有特别的记录，包括讲到说，人类的罪啊，然后人类的在宗教上面的意涵之外，我特别讲这个是在推理小说当中，很常看到西方的讨论推理小说书籍会一路把推理小说的原点提到这个地方。他说，为什么这时候产生了谋杀？但推理小说我们常常或者说多数人会认定的原点是1841年艾伦坡写的《莫格提凶杀案》，他才真正建立了小说的叙事，而不是只有一个事件。这只是一个事件，这事件背后代表的比较重要的是宗教的意义，而不是文学的展现。那就这一点，其实刚前头提到的神话、传说故事也好，它原本就不是一个文学创作的题材，它只是一个故事的保留下来之后，所以接下来要讲的童话，我才会去特别提到，童话之所以跟其他的故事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关于的格林童话，这边是格林兄弟哈，格林是他们姓 Green 哈，是一对德国的兄弟，哥哥叫做 Jacob 啊，弟弟叫做 William。原本的格林童话，它书名不是叫格林童话，而是叫做《儿童与家庭童话集》。注意哦，他已经定名的这本书是要给谁看的？是给儿童看的，是在家庭里头儿童与家庭童话集。但因为是这对兄弟所编纂的，所以后来慢慢的流传到后来，我讲的是叫做格林童话，就犹如丹麦的安徒生童话一样，我们让作者，但其实他是编辑啊，编者的名字放在童话的前头。1812年的收出版收录了200多则的童话。当初为什么收童话这件事情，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想过？童话的产生当然是在民间的流传，可是为什么要收童话呢？举个例子，像现在我们唱童谣，小孩子会唱童谣，会唱儿歌，儿歌会去收集当成什么？小学音乐课本里面的教材，或者是做一些民间的地方的音乐采集。可在当时完全没有必要做这件事，为什么？因为当时的德国其实还不存在德国这个名称。当时在18世纪末19世纪初的时候，那时候是叫做神圣罗马帝国。大家开始回顾一下那种万国史、世界史。那就是神圣罗马帝国。可这神圣罗马帝国呢，在19世纪初的时候，在现在的德意志地区，其实它就是一个地区而已。就是这边这群住的是德意志民族的人人种。但直到1806年，法国的拿破仑开始席卷整个欧洲，然后组成了莱茵联邦之后，废除了神圣罗马帝国，才使得那时候的德意志地区的人民开始想：那我们住在这块土地上的人，我们是什么人？我们过去是被神圣罗马帝国统治的一群人，但我们实际的本体是什么？那时候民族主义就出现了，所以产生了德意志的民族主义的觉醒。但它觉醒呢，可能借由一些公民的运动啊，它其实那时候也不叫公民，就可能借由一些群众的运动。但它最重要的，他会想到说，我们既然成为一个民族，不是只有同文同种那么单纯的，我必须要有类似的生活体验，我必须要有类似的文化底蕴。所以在这个文化里头，开始用最简单的，我就从收集民歌、民谣跟童话故事来去着手。这种格林兄弟那时候要去做这件事情的原因，是因为在整个社会背景底下去激发的，我们要找到属于德国人、德意志民族，大家会叫德国，属于德意志民族所习惯的、听到的、知道这个故事的人啊，对，就是德意志民族，就是德国人，用这样子来去唤醒大家的凝聚力。那其实后来在这本格林童话里面，其实也收的不是来自于德国人、德意志民族所说的故事，后来就发现很多
童话故事中间是会有交叠的，可能跟英国的，可能跟北欧的，可能很多地方，甚至跟中国的有某些雷同的地方。在当时，至少格林兄弟就去做了这样一个收集。这个收集的过程里面呢，哥哥 Jacob 负责收集，他收集的来源是什么？他收集来源是那时候的中产阶级的女性，当妈妈的女性，她们所说的一些故事，可能来自于他们小时候听过的，或更多来自于他们讲给孩子听的故事，这些故事。然后由弟弟威廉来负责改写。有趣来了。那时候呢，其实在整个故事的收集跟改写当中，他发现呢，很多东西似乎不是讲给小孩听的。为什么？他针对的是中产阶级的妈妈。但这些中产阶级妈妈，他们所听到的故事，不见得是在小时候听到的，而可能是她变成长大成为少女，或是要跟人家结婚以后，大家有想象吗？她的妈妈告诉她的故事。什么故事呢？可能告诉他未来你跟你的丈夫关于行房的事情，关于生小孩的事情，关于你可能会被你婆婆虐待的事情，那完全就是儿童不宜或者儿童听了也没感觉的事情。但因为他采集对象是一个是中产阶级的女性，所以他把这些故事完整的告诉给格林兄弟的时候，他也不知道那时候他们只要采集童话而已。所以格林兄弟也觉得，原来这些事情就是上一代传给下一代要知道的事。所以第一版收集出来，但是书名叫做，为什么书名是叫做《儿童与家庭童话集》？这跟现在的出版社状况很像，就是我希望把书多卖一点，所以取了一个老少咸宜，然后家庭必备的一本书。回去一看，家长一看不得了，这个故事我怎么能告诉我的小孩子？这里面的确是。我要先赞赏一下这一套书《格林写实童话》这两本书，其实里面有蛮多是符合到格林兄弟的第一版1812年出的第一版的作品当中，他就是这样写，所以里面讲到他可能没有讲那么入骨，比如说讲到情色的、暴力的、血腥的部分，没讲那么入骨。那里面讲到像比如说它里面有一个有趣的点像在我就拿第一本的第一篇，虽然各位拿到手上应该是第二本的作品不过第一本第一篇比较适合来做例子，因为第一本的第一篇叫《糖果屋》，不知道各位没印象？糖果屋故事其实讲到一对兄妹，哥哥叫汉森，然后妹妹叫格雷特，我用这上面的名字来称呼。汉森跟格雷特一对兄妹。父亲是樵夫，然后母亲也跟父亲一样，然后带着孩子到森林去砍柴。那因为那时候整个欧洲闹饥荒，所以没有办法养活一家4口。妈妈想到一个残忍的方式，就是他们可以把小孩就弃养在山林里头，我就假装说我带出去砍柴了然后忘了把小孩子接回来，然后小孩子就在山林头迷失。当两夫妻在这样计划的时候，刚好这对小孩晚上半夜不睡觉，就听到爸爸妈妈的计划。听到以后，哥哥想个办法去赶快先到屋外去捡会发光的小石头回来。所以隔天，当父母亲驾着马车到山林去砍柴的时候，然后把他们遗留在深山里头，但之前他们就已经先在路上丢了这些闪亮的石头，所以能够走得回来这中间还有一样轨迹，我不知道我小时候为什么没看到这一段就想说这对父母他们会砍柴不是有声音吗？所以这对小孩、这对兄妹当初听到说有砍柴声音的时候，觉得他爸妈还在不远的地方。所以这爸妈也蛮奸诈的，他是用那种先捡了一块枯木绑在树上，然后风大的时候，那枯木会撞到树，所以产生出像那种砍柴的声音，然后两夫妻就溜掉了，然后有小孩下来。就我一直在想说，我小时候为什么没读到这一段不知道是这个版本新加进去还是怎么样。但总之，第一次两兄妹就跑回家了，妈妈看得非常惊讶，说：“你们怎么跑回来了？你们怎么知道跑回来？”所以第二次他们又在重施故技的时候，原本当哥哥的要去捡小石头，发现妈妈今天晚上把门锁起来，我出不去了，怎么办？他临时想的办法是，赶快把家里的还剩下的面包。然后沿路丢面包去，
那后来我们知道的结果是，那些面包屑都被森林里头动物啊、鸟啊给叼走吃掉了，甚至走到回去的路了。那两兄妹后来就很担心的一路走到，突然找到一间